痰多吐不完，吃二陈丸、参苓白术散，效果不好。教你一招扫清痰湿。痰多怎么都吐不完啊？吃参苓白术散、二陈丸没效果，是怎么回事啊？今天啊，通过一个病例啊，给大家讲清楚。这个病人呀，就是痰很多啊，有时候是白痰，有时候是黄痰，平时消化也不是太好啊，总感觉乏力没精神，天天啊跟没睡醒一样，大便还总是不成形，并且啊还有男科问题，感觉自己是脾虚的问题。吃过一段时间的二陈丸啊，参苓白术散，想补补脾胃，症状稍微好一点，但总是反反复复。我们来一起啊，看一下他的舌头啊，他的舌头啊，鼓胀明显，提示肺啊有实邪痰多，舌中间啊有裂纹，脾胃亏虚，运化能力弱，消化不好，痰湿内生，舌边啊阶梯样的齿痕。啊，可能有胆囊问题。这个病人呀，整个舌体啊比较胖大，舌苔厚腻发黄，后部尤其明显，是存在脾虚的。脾虚运化能力减弱，日久酿湿成痰，痰郁而化热，所以舌苔啊有点发黄，表现出痰多吐不完的症状。痰湿留住下焦，湿性黏腻，影响气机运行，阳气生发，阳道不通。中津失养，所以出现男科问题。那为什么他吃二陈丸效果不好呢？我们说了啊，他有化热的征象，而二陈丸本身是偏温的，可能会助长热势。中医认为，肺为储痰之器，脾呢才是生痰之源，而肾呢是生痰之根。这个病人呀，现在痰多，首先是停在肺的，所以前期先清肺化痰。可以参考一个清肺化痰丸，没有黄痰了以后呀，第二步啊是健脾利湿，避免痰湿再生。这时候你再参考二陈丸，化痰理气。啊，这个病人呀，已经痰湿呀留住下焦，导致了男科问题，所以肾阳的气化功能呀可能受到了影响，所以没痰了以后啊，也要注意补助肾气，可以参考一个金匮肾气丸。辨证准确，对症用药，标本兼治，你的痰呀才算是彻底清干净了。但是要提醒大家，这套调理方案是针对这个病人的。如果你有需要，一定要让专业医生帮你辨证以后，在医生的指导下用药。